党喊着反渗透，竟然投资含有中资的生技公司。国民党大动作开记者会，指控国发基金竟然投资含有中资的生技公司。他认为他自己本身就是一个中资公司。我们在投资这类公司的时候，请问国发基金知道吗？说的煞有其事，但究竟证据在哪里？跟蔡友友的这个生技掌门人有很深厚的关系。这个我们等待我们明天再做一些揭露。不止卖关子，记者会议结束还直接转头就走，没有让媒体提问，似乎暗藏玄机。这个有没有非常熟悉的感觉？过去的宇昌案不就是这样的操作方式吗？请通通拿出证据来。那宇昌案搞了半天，不是证明就是一个乌龙吗？而且是刻意制造出来的造谣。这话说的不是没道理，因为看看2012年的总统大选，最后关头，国民党一天一爆料，甚至还登报全党上下紧咬蔡总统的宇昌案不放。虽然选后全案牵结，判定蔡总统并无不法，但已经严重影响选情。现在选战进入倒数，国民党又再次抛出类似案件，爆料手法还跟宇昌案如出一辙，确实令外界质疑国民党又想要模糊焦点、带风向。3人选黄大锋、周凯台北报道。